周刊报道的这个韩国瑜市长跟王安丽小姐啊，有600万的资金往来的事情，看起来是跟我当时所揭露的购买房屋使用这个部分是应该是相同的。简单讲就是说，韩国瑜总统候选人说谎，这个他600万是他到了北农之后啊才提供给这个王安丽小姐。那所以他您刚刚提到长期失业啊，那这点本来就是韩国瑜先生本身要去澄清的、啊。这个600万的资金来源本身也是周刊所质疑的部分，所以这些我就认为说要由韩国瑜总统候选人本身要负责去澄清这些资金的来源。周刊报道的这个韩国瑜市长跟王安丽小姐啊有600万的资金往来的事情，他有他的应该周刊有他的这个依据的啊，那看起来是跟我当时所揭露的啊，就是他韩国瑜先生有提供资金，给王安丽小姐作为这个购买房屋使用，这个部分是应该是相同的。那也证明说韩国瑜先生这一部分来讲的话，他可能讲的当时他提出告诉的时候，那一部分不是事实。简单讲就是说，韩国瑜总统候选人说谎。你认为他们两个是什么样子的关系？我当时认为他们两个是这个男女朋友。我今天对这一点来讲的话，目前虽然不能够直接证明，但我觉得事实慢慢更多的事情会浮上台面。你愿不愿认罪呢？我愿不愿认罪？我都第一，我早就不愿意认罪了。但是告诉的那边不希望他们以他们主动告诉的情况之下来做一个和解的动作，怕被误会。他本身是有问题，所以他要做和解，他的考虑是这样。但对我们来讲，这个就是一个止息的方式而已。